欢迎来到女明星新闻渠道，点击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人间清醒赵丽颖与冯绍峰签订婚前协议，并表示婚后不再为孩子的抚养权而争执。赵丽颖虽然身家30亿，却称自己养不起儿子。身为母亲的宁静在得知这一消息后，宁愿离开家也不愿放弃对儿子的监护权。这一事实引发了很多关于她的动机的质疑。明明质问赵丽颖为什么不把孩子当成自己抚养，赵丽颖回应说她很生气冯绍峰比她有钱。但是，对于像赵丽颖这样身价30亿的人，为什么养不起自己的孩子，还是让绝大多数网友感到疑惑。这是因为她已经再婚了吗？但这可能只是其中一种解释。赵丽颖对冯绍峰拥有不菲财富的评价是绝对正确的。江南地区的纺织业由冯绍峰的父亲主导，他是行业巨头，他的家族企业遍及整个海岸。他的母亲是名副其实的上海女人，据说身价数百亿的富商。冯绍峰从小到大从来不用担心家里的经济状况，因为他是冯氏唯一的继承人，家境豪华如宫。而那个时候，赵丽颖还住在村头的土屋里，而冯绍峰则在草坪一样的大卧室里休息，两人的距离堪比银河。正因为如此，只要孩子结婚，冯家就会千方百计地设置障碍。我的记忆告诉我，2个年轻人闯入屋子，偷了户口本，是为了获得授权公示结婚的证明。那么，为什么2个明明相爱的人却决定结束他们的婚姻呢？离婚案敲定后，冯绍峰向赵丽颖提出了求和，试图与赵丽颖和解，但赵丽颖拒绝了他的要求，表示他认为2人做朋友会更好。赵丽颖年轻的时候在娱乐圈工作了7年，在那段时间里，她不仅了解到这个世界既有温暖的气候，也有寒冷的气候，而且她还目睹了来自不同背景的人的眨眼。外表看似甜美天真的赵丽颖，其实有着强大的意志力。冯绍峰认为对方是一个需要保护的无助的小人物，然而他却忽略了赵丽颖的首要要求是平等和尊重。他从社会的最底层一路上升到金字塔的顶峰，在那里他被打破了，不得不强行吞下很多食物。但是冯绍峰保证我得到很好的照顾，每遇到一点小挫折，我就想回家哭。冯绍峰希望妻子的关注能给他一些安慰，但赵丽颖并不觉得这个问题特别紧迫。一个人全神贯注于缺乏回应，而另一个人则全神贯注于他的职业生涯。2人分道扬镳似乎是个好主意。舆论的影响，加上2人结婚多年，再加上冯绍峰从来没有给赵丽颖一个体面的婚礼，让我理解冯家对她的态度。赵丽颖在采访中还提到，丈夫对她很感兴趣，她的第一反应不是责怪他，而是怀疑自己是否有足够的能力处理这种情况。很明显，赵丽颖对事业的重视程度远高于恋爱关系。趁着赵丽颖在生孩子的过程中，冯绍峰想着拍了一套地都别墅。离婚诉讼结束后，赵丽颖迅速收拾行李，于当天离开了之前在上海的住所。在冯绍峰还在想着前一段感情的时候，赵丽颖已经全身心地投入到了工作中。唯一让她难以放松的，就是儿子可能正在考虑这件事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她为什么要主动放弃孩子的抚养权呢？除了男人的条件明显优于她之外，两者最值得注意的区别是，他们之间的差距要大得多。冯绍峰是成功商人的儿子，继承了父亲的职业。哪怕一事无成，只要活到老，就能继承上百亿的财产。不过，赵丽颖一个人肯定是下了不少功夫的。一开始，这对夫妻不仅娶了自己的儿子，而且还在结婚前签订了财产协议，这导致他们最终离婚。作为已婚女人，赵丽颖除了自己，没有人可以依靠，唯有把儿子的照顾交给冯家，她才能真正专心工作，不会有任何焦虑。尽管从始至终都对赵丽颖的家事不以为然，但冯妈妈对孙子的疼爱却是满满的。
将孩子托付给孩子最亲近的父母照顾孩子是最审慎的决定，因为他们可以为孩子提供最好的教育和生活环境。赵丽颖经常在工作休息时间前往上海，以便与她的朋友香香共度时光。尽管她没有采取法律行动来重新获得孩子的监护权，但她还是履行了作为母亲的责任。赵丽颖的初稿虽然被泄露，也暴露了她的火源，但很少有人看到。近年来，赵丽颖成为了知名的流量花店，也是可靠的收视率来源。赵丽颖的明星一步步从新《还珠格格》中的青儿，到《陆贞传奇》中的女丞相，再到《敢爱的魔神》，又恨童话剧《花千骨》。从这些角色中，赵丽颖出演了多部热门的中国电视节目。路径是明确的，每经过1英里，执行力就会越来越好。知情人士认为，她曾在专业机构接受教育，具备相关专业经验。另一边，赵丽颖参与选秀的初入娱乐圈的视频在网上被泄露。在随附的音乐视频中，一个绿脸的年轻女孩正在演唱歌曲《预言》。她从中唱出了下面的一句话：我才发现梦想与现实间的差别，逆着风让自己体验每一个感觉略微走条，缺乏任何鲜明的特点。那个时候，谁也想不到，她以后会取得如此巨大的成功。赵丽颖一进入娱乐圈，几乎立刻就遭到了舆论的敌视。可能这2个歌词最准确地反映了她当时的感受。当然，梦境和现实世界是有区别的。在这方面，赵丽颖也有高度的自我意识。用她的话来说，我当时就知道，我既没有天赋，也没有优势，或者说，我敢问你对我的期望是什么？我敢去。而且我不会被别人讲的笑话吓倒。双引号，因为赵丽颖的这一段评论，我们才明白她成就的真谛，就是不怕别人开她的玩笑，要有勇于思考的精神，尝试做。即使我不成功，我也应该为自己一开始做如此冒险的事情而感到自豪。至少我完成了任务。现在的问题是她是否会成功。有人说过，做一件事，你就有一半的机会成功，这是千真万确的。如果你选择不这样做，你有100%的可能性会成功。02从被嘲笑的圆脸到成为强势女主角的崛起，如果你的脸皮厚，选择几乎是无穷无尽的。1987年10月，一个名叫赵丽颖的小女孩出生在河北省廊坊市的一个农村家庭。尽管当时农村文化严重匮乏，但赵丽颖却有着非凡的气质，从小就对现场表演着迷。然而，由于她的家庭生活环境，她发现在专业大学追求表演极具挑战性，她必须上职业中学。因为学历没有任何任务，赵丽颖毕业后只能在家乡的一家企业找到一个销售员的职位。在那个时代的大多数人看来，赵丽颖的人生几乎注定要变成这样。她被期望做几年推销员，在家乡遇到一个普通人，结婚生子，过着不起眼的生活。已经18岁的赵丽颖不打算继续这样过日子。在她的生活中，她可能有无数的机会可以实现突破。有人说，幸运偏爱那些思想开放的人。本周是由雅虎、浙江卫视和华谊兄弟联合主办的雅虎搜星大赛拉开帷幕。雅虎明星搜索是一项综艺节目，通过观察参赛者的表现来选择参赛者，然后使用在线投票的结果来确定这些参赛者是否进入下一轮晋升。才艺比赛直播将上传至网络，由网友根据选手的才艺表现和个人情况进行投票。到复赛进行时，共有150名合格的参赛者，这些参赛者将前往北京参加比赛。然而不甘心的赵丽颖却一路前行，拿到了冯小刚组的冠军，正式进入娱乐圈。也有人说赵丽颖是圆脸，没有棱角。尽管她现在在娱乐圈工作，但她距离成功还有很长的路要走。她从跑龙开始，然后扮演旁观者，然后担任配角，最终成为主角。
赵丽颖当演员的梦想已经实现。她对自己发誓，如果她发现自己有能力这样做，她会尽一切努力抓住这个机会。在一年的365天中，她有超过300天是船员。在拍摄《陆贞传奇》的时候，有一个女主跳楼的场景。既然是女主，她可以找个替身，但为了最终的效果，她还是决定自己跳楼。尽管上次跳楼时，她不仅摔断了腰，还染上了影响她一生的病，但除此之外，她还赢得了所有人的尊重和钦佩。从这个角度，我们可以观察到她的拼搏精神，正是这种勇敢的精神，让她能够取得今天的成功。这进一步印证了她在我们谈话开始时所说的：“我不怕别人的笑话。”也就是说，我敢做，我不会因为别人的笑话而尴尬，这是肯定的。说白了就是脸皮厚。只有以这种方式进行，您成功的机会才会提高。03成年人，你成功的唯一方法就是降低你的期望。首先，玻璃心可能是阻碍您实现目标的障碍。一个这样的例子是朱志文，这位农民歌手，近年来在网络上声名狼藉。那时，朱志文一家生活在经济困难的境地。为了磨练自己的歌唱技巧，他每天早上5点起床，到农村去田野里唱歌。就在这时，有人嘲笑他说：“你是什么白痴？一个农民能在农场的劳动中表现出色就足够了。你应该培养什么样的歌唱风格？你这辈子有可能成为一名歌手吗？”双引号。不过，朱志文到山东卫视《我是大明星》试镜的时候，却不怕村里人开他的玩笑。他只带了几10块钱上了车，穿着一件旧军大衣去参加试镜。随后发生的事件是众所周知的，一举一动，朱志文就在公众视野中崭露头角。他的梦，此时并没有引起周围人的笑声。如果朱志文让羞辱和嘲笑的恐惧阻碍了他，他就不会取得现在的成就。第二，勇于尝试，拒绝受他人意见左右。一个著名的例子是汉代时担任淮阴后的韩信。因为韩信家境贫寒，小时候连吃饭的地方都没有，结果他的体重从来没有增加过。一天，一群土匪在街上撞见他，向他挑衅道：“韩信，今天你要么用腰间的剑与我搏斗，要么从我的胯部钻过去，否则我们不会放过你的。”目击者还表示，韩信绝对不会让自己被胯下丢脸，而是会用剑来收拾这些流氓。可韩信却是钻进了流氓的胯部，这让其他人都笑了起来。如果韩信用刀杀了这个叛徒，当局会追捕他，结束他的生命。如果他没有后来的成就，他就不可能在历史上写下自己的一页。第三个关键是坚韧。如果你脸皮厚，不付出任何努力，唯一会发生的事情就是别人会取笑你。西汉大丞相陈平小时候就生活在极其贫瘠的环境中，他和弟弟、嫂子合住一个房子，但因为学习太忙，他在接生孩子时完全缺席。由于他的脸皮厚，他能够承受他的嫂子屡次为难他的企图，尽管事实上他对他越来越失望。最终，他坚持继续深造，提供帮助。